但是对于很多穷乡僻壤来说呢，其实都是默许白牌车的存在。但是呢，违规载客的白牌车隐藏的不只是安全性的问题。日前呢，屏东方山爆发的印度变种病毒的群聚事件，指标个案就是一名白牌车驾驶，这也让呢屏东县府是大力查缉取缔。然而呢，民众有需求，白牌车其实就会存在。恐怕是抓不胜抓的。而到底县府对于这个超年以来的问题有什么样的解决办法？带您一块来看看。88岁的王阿嬷年纪大了，身上一些镜头，最近一双脚的老毛病又犯了，脚痛得受不了。独居屏东芳寮新开村的他，当地的交通不方便，要看病只能叫村里人的车，这车就是所谓的白牌车。钟大哥你好。白牌车计价不是用跳表的，车钱都是像这样。开始要到哪里用喊价的，而他们在的也都是熟客，不会被检举，只是最近抓的严，不怕被查到吗？我群组的店啊。白牌车司机之间还有同业的 LINE 群组会互相通报，因为一抓到就是罚10万。开车的钟大哥说，他就被罚过。罚金真的不低，但是为了补贴生活开销，还是继续存着侥幸接生意。然而白牌车就是违法，对乘客来说，一旦有车祸发生，完全没有保障。只是居民有需求，白牌车恐怕都会存在。希望政府要规划哦，规划好，让大众方便。这是合法嘛，对不对？啊，有我们女人、妇女月经要做也比较安全吧。屏东县内的白牌车真的是抓不胜抓，县府难道只有罚款、吊扣驾照的方法吗？白牌车如何让它来服务我们的偏乡居民的交通的就医就学固定路线来结合之后，然后便透由一个所谓的法人团体的一个组织方式哈，来去做所谓的营运。只是白牌车的合法化，从制度到法规面都需要完整的规划。然而对偏乡居民来说，未来就真的方便许多；对县府而言，也能方便管理，也能解决常年来白牌车违法载客的问题。华视新闻邱俊平、徐金一、钟孟翰，屏东报道。